各位好，我们来看范例四。范例四呢是一个典型的执行运动的一个应用，那就是像我们先前说的，一个烟火呢爆炸，那很多个碎片很杂乱哦，每个碎片都落到不一样的位置啊。可是呢，如果说先以执行运动来分析，然后再分析这些碎片相对于执行的距离啊，那就可以用执行的公式啊，来找出这些其他碎片的位置。那话不多说，我们就直接来做做看。好，这题除了用到执行概念，它也有用到动量守恒哦。那首先呢，它说抛体啊，这个斜向抛射，然后在最高点爆炸成质量1:2，然后 A 是从静止落下，那 B 呢在爆炸后的速率呢是原来抛出速率的几倍啊？原来抛出的速率就是 V0， 我们假设为 V0。那在最高点爆炸之前呢，在最高点有一个特性，就是只剩下水平速度啊，只剩下水平速度，并没有再更高，并没有再继续往上升。所以水平速度就是 V0 cosine theta 啊，因为水平方向等速运动。那这个过程在最高点的爆炸前后呢，我们就可以用动量守恒来处理。那同学可能会觉得说，哎，怪怪的啊，不是说外力的合力为零才会让系统的总动量守恒吗？外力合力为零才会系统总动量守恒。那今天好像有受地吸引力啊，哦，很厉害。如果你有想到这一点的话，那就是前面都有专心的听哦，才知道。那事实上呢，重力的确在这个爆炸前后是对于 AB 有作用，会去改变到系统的总动量，没错啊。可是呢，如果说时间取得很短，或是说爆炸威力远大于重力的话，爆炸威力应该远大于重力吧，对不对？重力让这个物体只有9.8的加速度，可是爆炸可能可以远大于这个9.8的加速度嘛，对不对？好，所以我们在这个爆炸的前后瞬间，还是可以用动量守恒来处理的。好，那我们来算一下爆炸前的总动量。我们假设 A 碎片和 B 碎片的质量就叫 NaNB， 那去乘上爆炸前是 V0 cosine theta， 这是最高点处的速度。爆炸之后呢 ，A 是变成静止状态落下嘛，那 B 的话则是有一个速度 VB。那可以想见的是 ，A 变成没有速度了，那本来 A 应该要继续往前的呢，因为如果它没有爆，它就是 A 和 B 一起继续往前啊。可是 A 竟然没有继续往前，那代表 B 会变更快，变更慢。应该会变更快嘛，啊，所以我们就可以找出 VB 啊，透过这样的方式，就会发现 VB 是变更快。那我们把数字代入哦，题目有说质量是1:2，碎片质量1:2，然后抛射角53，这样子算一算呢，我们就可以发现呢，2VB 会等于3倍的。然后 V0 乘上3/5，所以 VB 去除以 V0， 它是要求这个几倍嘛，所以 VB 去除以 V0 呢，就会是10分之9倍，这是第一小题。那第二小题是这样的哦，它要问的是 AB 两地着地处跟原发射处的距离，如果说原发射处这个设为零的话，那他要问的就是 A 点的落地 XA B 点落地 XB 的比啊。那这里我们会用到执行运动的概念啊，
这一题刚好可以用，因为 A 是静止落下， A 是静止落下，这蛮重要的，这代表说它爆炸的时候有没有把 A 往下推啊？如果 A 是静止，从静止状态从最高点落下，那本来它没有爆炸，在最高点的 Y 方向也是静止啊，所以它在爆炸的时候没有把 A 往下推，当然也没有把 B 往上推，所以它的力应该是只有水平方向而已，爆炸的力只有水平方向而已啊。这样子，那所以说其实这个爆炸并不影响到牵直方向，并不影响牵直方向，那牵直方向的落地时间还是跟斜向抛射一样，还是跟斜向抛射一样，只是不太一样的是，因为我们刚才有提到嘛， A 如果停下来，在一瞬间停下来，那 B 应该会更快的飞出去，所以我们才会画说，还会画这个虚线，说这个 B 其实是落到这个地方了，它会落得比原来还要更远，这样。那什么叫做原来的落点呢？原来的落地点就是直心的落地点嘛。因为今天 A 碎片、B 碎片，它们在 Y 方向上都跟斜向抛射，都跟没有爆炸是一样的，因为这个爆炸并没有影响到牵直向，所以 A 才会从静止落下，那没有影响到牵直向， B 也没有被往上推， A 也没有被往下推，那他们就会继续做一个从最高点开始继续从静止落下的运动。我们前面曾经有提过啊，上学期的内容就是水平抛射直接掉下来跟水平抛射会同时落地嘛，所以 B 碎片走到这边， A 碎片也走到这边，所以他们会维持同样一个水平高度，然后同时落地。那既然同时落地的话，他们在整个过程中就只有受到重力，所以第二小题是这样的，系统是 A 和 B 这个系统，与抛射至落地的整个过程中只有受到重力，只有受到重力而已啊。那也就是说，系统只受重力的话，那系统的加速度就是只有重力加速度，所以直心也是做等加速运动，那它就是做一个抛物线运动，或者我们直接写说，直心的轨迹就是抛物线。直心的轨迹就是抛物线嘛，所以直心应该会在 AB 的连线上，例如说就是可能在这边，这边就直心，然后 AB 落地的同时呢，直心也跟着落地了，就是这样的一个概念。那从这样的概念怎么去找出第二题的答案呢？第二题他要问 AB 着地处跟原发射处距离的比，那如果我们说假设
直心落地处就是叫做 R。 那各位还记得吗？就是直心的公式，位置的公式，那如果说我们今天让这个直心坐标设为0的话，那我们就会发现 x1-xc 这个长度呢，比上 x2 和 xc， 就是它们两点跟直心之间的距离哦，会跟质量成反比啦，会跟质量成反比。好，这样子。好，所以呢，我们就可以知道说 R 减掉 XA 哈，去比上 XB 减 R， 就会跟 A 和 B 的质量成反比。也就是2:1，也就是2:1这样子。好，那其实这边已经确定它是正的，所以就不用加绝对值。好，那结果就会是这样。XA 题目设计的好 ，XA 刚好是最高点最的正下方，那就是斜抛射程的一半，所以 XA 就是二分之 R， 所以最后我们就会得到二分之 R 就会等于两倍的 XB 减 2R， 那 XB 就会是四分之 5R， 所以 XB 和 XA 去做相比啊，就会是得到答案的。XA 比上 XB 就会等于二分之 R 比上四分之 5R， 所以最后结果是2:5。这一题的重点在于说，直心整个运动过程中是只受重力，系统整个过程运动过程中只受重力，所以直心的轨迹就跟它没有爆炸的轨迹是一样的。那可是如果今天呢，它如果是斜斜的爆开，斜斜的爆开，A 先碰到地面，那 B 还在飞，这个时候地面会给 A 一个外力，这时候就不是只有受重力，如果同学在做一些其他题目，可能会遇到这样的情况。好，谢谢。